来啊，我们答题啊。蛋糕在烘焙食品加工工艺中主要起什么作用？答，乳化。答对了。来，爸妈，下一题。稍等一下，这俩是什么菜啊？下一题。啊？鸡蛋的储存温度一般是？注意力集中。答，鸡蛋的储存温度一般是在零太狠了吧摄氏度啊，玩真的呀。从明天开始，如果你再不交钱的话，断水断电，明白吗？不是下个月开始吗？明天几号？一号啊。哎呀，好，下一个题，注意了。爸，爸，你帮我说说话。我哪是我不记得明天是一号，你给我点缓冲的时间，太突然了。这断水断电，现在还断粮。下一个题，这太突然了，我没准备好啊。爸，制作别蛋糕了。工艺是什么？妈，你爸明天考试，我们在复习功课呢。什么意思？不让我吃饭啊？没什么意思，从今往后这就是咱们官家的规矩。来，下一题啊。爸，官家的规矩，我懂了。就是逼我嘛，逼我不在家里待着，没我的地儿了，是不是？下一道题。行啊。蛋糕的。那我就走了。制作工艺。我走了吧。关键工艺是什么？我离家出走了。行，你走吧。爸，我走了。老关。答。蛋糕制作的关键是对于烤箱烘焙温度的掌握，先用高温烘焙。不对。那我真走了啊。你走吧，你爸明天要考试，你就别影响他了。先用高温。我打算去流浪。不对，你注意力集中点行吗？是。我去露宿街头。先用饿死街头。低温应该高温啊。开始用高温烤制，是为了避免蛋糕内部的气体由于爸我真走突然加温。爸，我跟你说。我关震雷只要踏出这个家门，就没有回头的余地。面包的表面干裂，我即将会饿死街头。那个导致迅速饿死街头，不是导致什么？你这注意力太不集中了。高温，低温，到底低温还是高温？到底低温还是高温？你们想拦我拦不住的。低温，高温，重新来，重新来，重新来。高温，高温，低温，啊？低高温。还是低高温，我左脚一迈出去，右脚就要跟着迈出去了。左脚是高温，右脚是低温，不是脚，怎么是脚呢？蛋糕啊，蛋糕高温，高温烘焙蛋糕，它内部的气体由于突然加热导致蛋糕表面干裂，皮肤干裂，不是皮肤，是，哎，它走了，表现得不错，来，嗯，赏你一块。不容易，到底是高温还是低温呢？